大家好，今天是2021年的10月15号，那么10月呢已经过半了啊，那么我们可以想象，今年可能都还剩下两个半月了，2021年就这么过去了啊，就是时间过得很快，不管你愿不愿意。我们说人一辈子匆匆的这么一生，我们很多很多的时候意识不到，其实人这一辈子你需要珍惜的，或者说最宝贵的，一去不复返的，那就是时间，对吧？不管你身外的什么东西再多，不管你什么什么啊想法再多，不管你还是未做的事怎么遗憾，每一个人啊，每一个人，时间是等同的，就是说时间对于大家来讲都是一样的，一天24小时，一年365天，对吧？那么这里面就要提醒时刻提醒自己，时间的宝贵你需要珍惜，不管你现在未来啊，你要懂得时间对你来讲是最宝贵的。你不要把一些不重要的啊，对你来讲是没必要的啊，或者是人也好事也好，你都不要去浪费你有限的时间。我是给大家这样一个提醒啊，没有必要去为一些东西去浪费时间啊，等等等等。就好像路上你走着走着被人踩了一脚，你要去跟他争辩什么呢？啊，几句话说的不是怎么样对头的话，你就走掉好了，你就把忽视吧，好吧，就这意思。好了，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一个是真实的案例，这里面让大家去评判去分享。什么案例呢？就是我们知道啊，这是一个朋友的孩子，经过这么一个多月的这个学车考驾照啊，这么一个真实的事儿啊，跟我讲了之后呢，我想跟大家一起来分享。那么我们都学过车的吧，你有驾照的人对吧，我们都就是有的人是自己学然后去考啊，我考驾照的时候九几年我已经记不住了啊，当然也是考。那么现在就是一般来讲就是要去驾校学习，驾校学习呢，考试的过程呢，就是通常人们讲的啊，就是科一、科二、科三。那么科一呢，很简单，就是理论的，啊，理论的电脑式的。那么科二呢，就是要这个什么倒车啊，什么这些啊。科三呢分两部分啊，一部分是这个要在路上的啊，上路的。啊，就是等于实操了，还有一部分就是也是理论的啊，要去答，所以这个呢，大概都是现在目前啊，就是目前考驾照的一个需要走的流程，对吧？那么朋友的孩子考的是 C1。就是 C2 啊 ，C 里面还有个 C1 C2， 也就是说我们说的自动挡的啊，就这么一个有这么一类啊，自动挡的车，因为现在大部分车都是自动挡，考 C1 好像没有必要了，手动的现在慢慢都在也不怎么开了啊，就是这样。那么这个事本身是什么呢？就是第一个咱们说科一啊，这个朋友的孩子啊。是个小伙子，这个科一呢复习然后去考，对吧？这个考过了啊，考了两次考过了，对吧？那么这里面需要什么呢？就是他之前啊对这个理论部分不是很重视啊，不是很重视。那么经过自己就是第一次失败，然后第二次然后就很认真了啊，这里面就说明什么呢？想说明的一点就是，你不认真，谁也没办法，
对吧？你没有说很付出很好的努力去认真的对待，对吧？一个简单的这个，咱们说这个笔试部分，你没有过，要需要2次，对吧？你不能去怪任何人，所以你自己要重视，这是要传递给每一个人啊，做事都要认真，都要付出努力。那么紧接着科二啊，一把过了啊，一次就过了，他是这样啊，那么都觉得这个很振奋，对不对？想这个赶快的啊，去往后面走。好了，问题来了，在科三的进行当中，科三的第一部分，我们说的就是上路的部分呢，这个里面发生的一些事儿，我需要跟大家去分享，啊，就是我们今天我们这个社会不是那么公平，有很多事情不是我们每个人想象的，对吧？你要公平，要什么公正，要什么也好，我们希望是如此。但是很多时候呢，我们面对的这个实际不是你认为的那样，对吧？这里面就有很多什么呀，就是不那么见得光的东西，不那么公平的东西，那么怎么办？那么这里头啊，通过这个事情，我得到的信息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很多人，一方面痛恨着这个社会制度或者社会的规则啊，对他不公，但是一方面我们又是既是受害者，又是这个不公社会的某种行为的这种纵容者，这是我要说的。大家好好想一想，你是不是？对不对？我们一方面去憎恨，我们说很多时候就行贿受贿，啊，我们一方面去又做了这个事情。啊，去求人走关系，中国的这种现状，有的时候就不得不让你低头啊，你得去，咱们说送点东西啊，或者找点什么人，你看，这就是我们今天的社会。但是有的时候我们又觉得这样做是不对的，我们明明知道是不对的，对吧？这个我们说这个孩子啊，他驾校。也都练啊，也都怎么样，都挺不错，对吧？然后要去考场，要去这个考试之前，那么教练啊，他的教练就说的，如果你想快点过呢，我可以帮你找关系啊，你要给人家怎么样？给钱啊，这个数额我就不讲了啊，这些数额我不讲了。那孩子肯定是。开始觉得挺吃惊，后来又觉得，哎呀，人家教练都张口了嘛，我不给可以吗？对吧？为了买一个心安，为了觉得好像这样就可以，好，给了教练，对吧？那么他又这个去这个到这个在考前呀、啊，就是在那个一个考场，又可以就是模拟啊，模拟的也都挺好。好了，那么一切都是。觉得很有把握了，那他的认为就是教练有关系，可以打点那个所谓的，我们说的考官吧，啊，坐在旁边的这个所谓的考官啊，结果呢，一切都啊，觉得都很好，好了，给了一个意想不到的结果，第一次没有过，第一次没有过啊，小伙子非常沮丧啊。对不对？这个你答应了我啊，然后又怎么样怎么样哈？我也，你也觉得我练得不错，我也觉得我练得不错，我也在这个考前，在这个考场的这个模拟，这个都挺好。那最后还是没过。那这个事教训是什么呢？这个事给我们什么启发呢？啊，很多时候，你相信谁呢？我想说的是，我们应该立足于自己，啊，我们应该把自己的所谓真正的本领练好，啊，我们通过我们的努力，对不对？我们面对这个考试，跟所有的考试都是一样的。同时，我们怎么样？不要有那种，有的时候啊，你所谓的那个交了那个钱的更安全的东西，并不起作用，因为今天。我们看到的就是我们知道的，就是考驾照的这个整个考科三的整个过程都是全部监控状态，
啊，就是作为旁边的这个伴行的这个考官呢，实际上是他没有多少人为操作的余地啊。这个当然有省会城市跟这个一些小县城的这种有差别啊，人为的因素其实我想说的就都要降到最低最低啊，我们就是要就是严格的把关，严格的通过，否则这个考试有什么意义呢？对吧？对社会来讲，如果真的是不是按正规的考出的一个驾驶员的话，那对社会是一个危害，那是马路杀手啊。我们以前听说过，对吧？用钱去买驾照，是吧？我们也听过很多这种在就是考试的过程作弊的情况，事情就是这样啊。就这个事情给这个小伙子一个很大的震惊，对不对？最后当然就是通过他个人的努力，哎，第二次顺利的通过了。通过什么？没有靠任何东西啊，也不用再给什么东西了，对不对？所谓他的那个买个心理安慰的这个因素没有啊，他就这样啊，就反而放下了这些东西，我就靠我自己的真本领去过啊，结果一切如愿以偿。那么我今天说的这个实例，想说的就是啊，一点，相信自己。所有我们面对这个，包括你的孩子呀，不就是告诫我们，就年轻人或者怎么样，就是这个社会虽然有很多不公平，虽然有很多这个这样那样的啊，不是那么好的这个现象的发生，但是你首先要相信自己，自己付出100%的努力，自己去做这件事情。第二，我们要传递一个就是正能量的东西是什么？就是我们不要去做这个社会不良现象或者是不良行为的这种一个纵容者，对吧？这个本身是我们很矛盾的事情。你又痛斥这种不公平，你又去做这件事情，去行贿，这个是我这里说很不应该的事。我们应该去尽量的去不要做这个事情，坦坦荡荡的去考，是不是？任何事情也是一样，我们希望这个社会干干净净，简简单单，对吧？我们既按所有的这些规章制度规则去做一些事情，对吧？然后这个社会才是非常良好的，是吧？我今天说这么多，希望这个大家有什么想法啊，来一起跟我分享，谢谢大家。